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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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纳言，欢迎来到科技美学的一周盘点。科技不无聊，我们来吐槽，看一看这一周发生了哪些让你尴尬的事情。首先第一条， QQ 推出了超级 VIP SVIP 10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那么 SVIP 10呢是目前 QQ 推出的全新等级，价格摆在这里，分为几档啊， SVIP 10一星488元，还送你六个月的成长三倍卡，二星798元，三星1198元。来问大家一下啊，有 QQ 会员曾经给 QQ 充过值的同学打个一，在 QQ 上没花过一分钱的打一个二，看一下同学们的弹幕。但是这个1198我还是觉得是不是有点超出我的心理预期呢？反正咋说呢，在当年点亮图标那会儿，那得是10多年前啊，那个时候恨不得用尽一切办法点亮自己 QQ 上的所有图标。但是现在可能也是年龄比较大了啊，我已经好久没有打开 QQ 了。但是呢，怎么说呢，这个1198你还别嫌贵，他不还送你个会员的吗？没直接管你要钱，这不错了。而且我印象里面啊，这个 SVIP 啊其实还不是说一点用没有。我记得当年我还在用 QQ 旋风下载的时候，当时用 QQ 会员是可以加速下载的啊，那是对我来说 QQ 会员最有用的这个时间节点。但是这么多年来 QQ 旋风好像都没了，是吧？当然了，有一说一啊，这个充这些钱还是有点用的啊。据我了解，如果你达到这个 SVIP 10等级的会员，有一大堆的权益。首先呢，它有十大专属标识，全球唯一身份证编号，不是身份编号，专属名牌、个性图标、专属 QID、 等级图标、主题名片、气泡挂件。这还有这个啊，可以组建多个2000人群，这个可能还稍微有点用。还有腾讯视频 VIP 加豪华绿钻，大概就是这个情况。那么来最后问大家一下啊，1198元的 SVIP 10超级会员，你打算充几个呢？大家可以打在弹幕上。那么最近呢，有要购买手环的同学，你们要注意了啊，近期先不要出手，因为在接下来的一周呢，小米将会发布小米手环7。slogan 叫做大不一样，那么猜测呢，是不是屏幕相对于之前的六代又会进一步的提升？我们知道小米手环历来的价格都是做的比较亲民的，而且最近几代在全球方面的销量都有相当强悍的表现啊。来问大家一下啊，你猜小米手环7今年的起售价应该是多少钱呢？那么小米高管呢也表示啊，小米手环7呢是有史以来最强的小米手环。哎，我发现这个小米的宣传部门应该很好干，为什么呢？我现在就把它明年、后年、大后年每一年的宣传语都想好了。明年小米会说小米8手环啊是小米有史以来最强的手环，后年小米又会说小米9手环是小米有史以来最强的手环啊，这不废话吗？这是。当然啊，这句话呢并不一定对于所有厂商都合适，比如隔壁的那个是吧，我可没说高通是吧，不一定一年比一年更强啊，大家一定要冷静的看待这件事情。高通表示你骂谁？你把话说清楚。很多人都表示说，哎，华为 4G 变 5G 了，那当时吓我一跳。但是仔细一看，哦，原来并不是手机变成 5G， 而是有一家厂商新推出的叫做 5G 通信壳。哎，你一看，很明显啊，这是一台华为手机的保护壳。那么显然呢，这个保护壳和其他的保护壳有所不同，在下方这个位置有一个Type-C 的接口，那么这个接口呢，当把它插到华为手机尾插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就可以给这台手机增加 5G 通信功能。那么根据这个厂商官方宣称的消息呢，是这个保护壳之内内置了 eSIM 卡的通信模块，来实现 5G 通信的这样一个方案。官方售价799元。来，大家对于这个产品的思路，这个脑洞，满分10分，你可以打一个分数。你觉得这个想法怎么样呢？是不是华为可以破局的一个不错的方案呢？那我们知道，其实华为的 P50 Pro 这台机器本身不错，但是呢，因为没有 5G 模块，导致其整个的营销啊、推广啊都确实困难重重吧。那么如果有这么一个模块真的能解决问题的话，倒也不失为一个办法啊。毕竟很多同学在日常使手机的时候都是要带保护壳的啊。如果真的是可以解决这个问题，倒也还行。你不是总讽刺我没有 5G 吗？那现在加800块钱啊，799元，我就从 4G 手机变成 5G 手机了啊。当然这并不是华为出品的，而是这家厂商。好，那来问大家一下啊，假如说你正在使用华为的 4G 旗舰机型，你是否会考虑购买一个 5G 通信壳呢？会的同学打个一，不会同学打一个二，看一下
同学们的弹幕。厂商是树源科技啊，和华为并没有关系啊，但是呢，它确实可以让这台手机变一个 5G 产品啊，很有意思。除此之外，我还想到了另外一件事情。在过去两年，很多同学跟我说，想买 iPhone 12 mini 也好，13 mini 也好，但是非常遗憾呢，它这个产品只支持单卡啊，所以我就不买了。哎，现在这个产品是不是让大家看到了曙光呢？什么意思啊？别忘了，这台机器是支持 eSIM 卡的 5G， 那是不是 iPhone 13 mini 如果也套上类似的产品，就变成了内置单卡加外置 eSIM 的 5G 卡呢？脑洞你得放开一点，谁说只能套在华为手机上啊？苹果手机也可以吗？不知道大家是不是熟悉这样一个现象啊？原来有华晨宝马，有一些车主买完之后把华晨俩字给它抠掉了，有没有见过这个情况啊？见过同学打个一啊，没有经历过这个情况，完全不可能，打一个二，看一下同学们弹幕。反正我是经历过啊，我身边有几个车友就是，哎，华晨抠掉，只剩宝马是吧？恨不得换成其他标。哎，类似的情况近期也发生了。我不知道啊，问界 M5 啊，包括之前的赛利斯啊，这些产品呢，都是和华为之间有一个深度的绑定。那近期你在电商平台去搜华为车标，会发现有很多包括华为的菊花的这样一个标志，或者是 Harmony OS 鸿蒙操作系统的这样一个金属的车标都在售卖，而且成交量还不少，几百的成交量都有。这就是贴完之后的这个效果，然后大家觉得这一波操作怎么样？给这个赛利斯 SF5 或者是问界 M5 贴上这样的标志，好像觉得也挺好啊，没什么违和感。觉得可以的可以打波六啊，觉得六的可以打一波可以啊，我觉得也挺好的嘛，没有什么说什么什么不自信呢 啊或者是这个什么什么蹭热度啊，我觉得没有这个啊。这说实话，不管是买赛利斯的还是买问界 M5 的，一句话，其实都是冲着华为去买的这个车。你跟我提赛利斯，对不起，我不认识。我不了解，你跟我说华为啊，那没问题，我认这个牌子。所以呢，我自己觉得啊，如果是赛利斯的车主或者是问界的车主，在自己的后面贴上 Harmony OS 的标志或者是华为的标志没问题。哎呀，但是我一直在想啊，什么时候华为真正能够推出一个真正贴华为真正自己标志的车，那销量肯定会再翻一番。我们都知道啊，这个苹果呢，过去这些年一直有一个让我恨之入骨的痛点啊，就是它用的是 Lightning 接口，而不是 Type-C 接口。我们为什么对它恨之入骨？原因在于苹果家的设备，你看这个苹果的 MacBook， 它用的也是 C 口；苹果家的平板电脑 iPad， 它用的还是 C 口啊，唯独这个手机用的是 Lightning 接口。每次出差我还得带好几根线。但是根据最新的消息，终于有变化了。最新的欧盟法案呢规定，那么最新出的相应的设备呢必须是要有 C 口，所以呢从最新的消息显示，苹果呢正在内部进行测试 C 口。如果欧盟的限制法案正式实施的话，苹果很有可能在最近这一代的 iPhone 就使用。来问大家一下，你猜苹果最快会在哪一代产品会用呢？会在14用的打一个14，会在15用打一个15，看一下同学们的弹幕。我当然希望越快越好。有同学说这个14不可能了，14已经量产了。但是呢，咱说实话啊，即便你量产的还出现一些问题啊，比如说欧盟法案就在这摆着呢，对苹果说啊，如果你苹果不按照这个要求，那么我们欧盟就不允许你 iPhone 在欧盟地区上市，你说苹果会不会改呢？一方面咱们举个例子啊，已经是都生产完了的 iPhone 14，另外一方面是欧盟的强制法案，如果你是库克，此时你会怎么办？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是苹果的原厂充电器上面的苹果标。我估计啊，苹果的工作人员可能现在也正在看咱们的节目。今天男主播就给你表演一个绝的，这是 Type-C 接口，这是 Lightning 接口。我们已经生产了几十万条、几千万条 Lightning 接口的数据线。如果按照新的法案全都改了的话，我们这些产品怎么办？男主播现场给你传授办法，非常非常的简单。iPhone 的这一侧支持 C 口没问题，但是你把这边充电器改成 Lightning 接口不就完了吗？对吧？你又没说别的，是吧？这回你倒过来，完美的符合了欧盟的要求，同时我的数据线还不浪费。觉得可以的同学可以打一波六，学会的同学请给我们打钱。不知道苹果的宣传人员有没有学会我们的这个办法啊？不是开玩笑，你可以想象一下，试一试，试一试，不浪费。 OK， 那以上的就是一周槽点所有的内容了。科技不无聊，我们来吐槽，下周我们再见。
祝大家都有强壮的身体，多赚 money， 天天都能休息，每天还有花不完的法定货币。感谢大家的点赞。哎，这是谁掉的硬币啊？给大佬们磕头了。下周别忘了还来玩啊。